据我所知，现在已经10:30了，马上就10:30了。从7:30开始，哎，我爱你。从7:30开始，演到现在10:30，你看这都10:30了，3个小时的时间了。我相信有的朋友已经累了，啊，武汉也有空座了，有那么几个空座，估计是你先回家了。嗯，没关系。有的朋友说，你今天是第三次出台了，为什么？因为，哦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我就好挣钱。我第三次出现在舞台上，为什么？因为第一，我颜值高。第二，我谁退票？谁要退票？退去呀！票房早下班了，退去呀！我看这一片还要退票，你们买票了吗？这一片买了，真有意思，还退票，退不了啊，因为不退票是我们的服务宗旨，想怎么样都行，就是不退票。你要觉得不过瘾，比如说你可以包我，还觉得我可爱我乖，你可以包我，那就随便了，对不对？我看谁说2分，我看谁说的2分。讨厌！不要瞎喊了啊！因为我红，因为我膨胀，最近确实很红。那个，你看我说学逗唱样样精通，包括唱，我最喜欢唱。真的，我最喜欢唱。像我们后台其他的演员都不行，包括我师父郭德纲，唱的不行，真的唱什么都是戏味儿。我记得我有一次跟我师父上夜总会，上那个KTV， 这样解释好很多，就是 KTV 去唱歌去，我师父点了一首歌叫 Super Star， 听过吗？啊。他是这么唱的：你是电，你是光，你是唯一的神话，我只爱你。这英文这是什么呀？这是他不认识，所以说他不会唱。我唱的最好的就是太平歌词，现在可以，各位可以去。这你笑什么？郁什么？真有意思。我唱的最好的就是太平歌词，您可以。你是电，你是光。你看，摆平了，你看，不敢言语啊，不敢说话了。岳云鹏。我觉得你的表演风格越来越便宜了啊！没必要说这个"便宜"这个词儿，就是而且在这个台上，是你是找不开零钱了啊！你刚才说什么来？让我听见了啊！就是不行啊！我怎么就不行了？你不要听那些女演员瞎说。我没提女演员的事儿，就说您唱的不行。唱的呀！啊，那个。无所谓的事儿啊，因为这个人就不一样，术业有专攻，有的唱得好，有的唱得不好，这个很正常了啊。你说我唱什么唱得不好啊？就是太平歌词啊。你要死你啊！你要说芭蕾舞，我是来不了，太平歌词我还来不了吗？来不了啊。不是，打你还说河南方言那会儿，我就开始教你啊，到现在怎么我不行了呢又？嗯，我现在也会河南方言啊。哦，你说了这些，你的目的是什么呀？就是我唱的好啊，我想跟您唱一回，怎么了？就这意思啊？听不出来吗？真有意思，叱咤江湖多少年了，这都不懂。我也是岁数大了，我跟你说啊，咱俩合作一回。谁呀？咱俩。你要跟我唱太平歌词啊？
哎，你说的真是人话啊，行吗？你还会唱吧？会啊，因为这太平歌词是说相声说学逗唱里的唱，嗯，哎，我们必须得会这个。你演员在台上，一个是要会太平歌词，一个是要会那些个开场的小唱，各种小曲儿，这都是我们必须要会的啊。嗯，这也是从小在我跟前长大的。那你要愿意唱，咱们就来几句吧。好，太多，咱俩人唱一西厢，好不好？西厢，好个屁，我不会。这个货呀，我告诉你吧，树叶过河全靠一股子浪劲儿，知道吗？这是个谚语，看见没有？歇后语，树叶过河全靠浪。你怎么能不会呢？这我是那个树叶吗？你是那个浪啊。可这个都说出来了，西厢是说相声要会的，嗯，群唱的小曲儿，整个用各种曲牌连起来，大约要唱全了一个半钟头啊。而且这有你也甭好，这太多了，而且这唱完天都快亮了，炸油条了都出来了啊。啊，可以掐一点，大伙儿尝一尝。可是你要不会，我没关系啊。啊，我叫人呢，有人啊。这也是个技能啊。哎，来人，上人，会唱西厢的上来一个。唱西厢有的是啊。好，来，来儿子。真正的德云一哥，我跟人家比不了啊，人家根正苗红。啊，来来来，我认识这俩啊，我得给你们介绍一下。别客气，快来，来来来，来，那个这个矮，让他来这。啊，给你来这个，快来。这个更矮。哎，对，你都没个师哥的样啊。这个是我大儿子郭麒麟啊，这你们都知道啊。自从他减肥成功之后啊，我天天打开微博呀，10000多姑娘天天跟我说：“爸爸，您要注意身体啊。”也不是从哪儿拎的，这是啊。这个既是我徒弟，又是我的干儿子啊。想当年最小的时候，不点小孩，就是那个留小辫儿啊。那个京剧神童陶阳现在长大了，艺名叫陶云胜啊。嗯，你师哥呀说唱西厢他不会，他不会，他把你们俩叫出来，咱们唱几句让大伙儿尝一尝啊。咱们也不会啊。那咱们走吧，事儿不早，咱回家吃饭去吧啊。一台不要脸啊，什么话这个啊，你还把我爸放眼里了。这你们要给说实在了，这点事啊。嗯，西厢啊是我就兴奋太大了。这西厢是群唱的小曲儿。嗯，什么叫群唱呢？德云社演这个好几百人搁一块儿唱，因为这里边有主唱、单唱、拆唱、伴唱，什么都有。要光我们仨人也太单，这人也不够啊。那怎么办？你说你还我给您叫一帮人，叫几个伴唱的吧。伴唱的，哎，有没有伴唱？伴唱有没有黑鸭子？来，黑鸭子。什么跟什么呀？这都是啊。伴唱有没有伴唱的？来来来，合苏的，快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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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来，20人就够，多了不用。哎，闹腾的啊。哎，这个就尝一尝就好啊，这都是我徒弟们，都是啊，来快来快来，都站好了。对，行，那个我带着他们两个人唱一点点西厢的小曲儿。那我呢？他们伴唱。哎哎，你看你找一个特别合适的位置好不好？好好，再见啊，再见。咱们这样吧，因为都唱全了一个半钟头，也犯不上啊，怕人也听腻了，就掐一点儿。别来架子曲了，就是那个梆子活吧。好，一人一分梆子活，我唱太平年，后边来几句云苏调，你们跟着一块合书就行了。梁晓坤带着板的吗？来，打板就唱，开始。来，小琴童不消停，手掌着灯笼走进了房中啊，相公啊，怎么样？功名就如山中哎，小琴童把话明，尊了声相公，您了人家听，明日啊。怎么样啊？明日就早登城，早为登城，早为登城，亲内同说话
千点聪明，那功名好比浮萍的水，太平年啊，美貌的娇妻火化兵，念太平啊，不该来结束就在普救寺中啊，来只在花园呐、啊，我们两个两相逢，这也是那个前世前因安排定。太平年呐、啊，说话之间，敲楼起了更啊，念太平。这是太平年。接下来云苏调，打起精神咱们一块儿。次日清晨辞别老高命啊，哎哎哎哎哎哎呀，普救寺僧人都来送行啊，崔莺莺啊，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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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好难唱的这叫《西厢记》呀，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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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愿诸位阖家欢乐，福寿康宁啊。都去吧啊，云鹏呢？行，由于是岳云鹏安排的，这段还不错啊，唱的不错啊，唱的不错，你学会了没有啊？为您点赞。哎呦，我学他没有用哦，我又不挑班、啊、什么话、那个、怎么一点追求都没有啊？挑不了班，这挺好啊。那个咱俩唱一个太平歌词吧。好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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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一定要满足岳云鹏的这个愿望啊。嗯嗯，因为今天是20年大庆的开幕式演出，这样。在唱太平歌词之前，我有个建议。您说，咱们两个唱个评剧怎么样？评剧？我不会。不会你乐什么呀？你这要死的样儿，你啊！这免尴尬吗？哦，我不会没关系。怎么了？我给您叫个人。嚯、哦，你有找人的能耐、啊。当然了，唱评戏的。哎，还有唱评戏的啊？有没有会唱评戏的？有没有啊？完了，没人，就是你吧。呀哈！你用那个矮的，哎，何苦为难自己？哥呀，你上这儿来吧啊！这都认识哈，你潘大爷，我大爷，大爷，潘大爷啊，不带骂人的啊，没啊，这个您来了啊，嫂子来了吗？来了吗？来了啊，你四下撒嘛哈，闺女来了吗？来了吗？啊，来了，来了啊，来了来了，闺女叫潘阳啊，可好看了，一眨眼她都。当了妈了，是啊，没错，就这个玩意儿，你倒是不嫌老哥，真的，我逆生长，我发育的还不错，那就好啊。有人在外边问我说那个，俩老炮台上聊这个，这，你让我们也嫩一回啊，对你让我们也，我爱说点这个啊。这个潘哥，我们跟别人交情不一样，我们俩都唱过戏，对，都是同行啊，那会儿。潘阳小的时候，我最爱潘阳一句话就是：“闺女，我跟你爸爸谁个儿高啊？”“你个儿高。”孩子傻实惠啊，这童言无忌，真是的啊！但是这么些年来，我这看着你
怎么比那会儿还矮了又啊？有吗？你看他穿个内增高还这样，我还特意穿个平底布鞋。谁？咱俩把鞋脱了，看谁穿内增高。你别，你脱鞋我都看不见你了啊！那个岳云鹏说要唱评戏，他不会，咱俩唱一个吧。啊，这样啊，因为我跟德纲，以前都唱过评剧，对，都演过小花脸。对，那个岳岳呢，他可能听评剧听的还是少，他听的少。我会唱。会唱啊，会唱吧，评剧来两句，来两句，来两句。别管以后将如何结束，只想我们曾经相遇，不必费心地彼此约束，更不许。你可以了，你够了，孩子，可以了，可以了啊，没日子唱了是怎么着？你唱的跟我们说的不是一回事，我们说的是评戏，知道吗？我唱的是评剧，多新鲜啊！那我们俩聊天，你也别闲着，你不是能找人吗？你去找俩拉弦的来。找俩拉弦的。哎，有没有拉弦的？哎，会拉的可有的是啊。不是，你说清楚。得出音儿才行。说清楚拉什么？哎，拉拉弦，拉弦，拉弦，拉弦都来，跟这边坐着啊。这边。这个其实我好些年不唱了，您有日子没唱。我有35年了，差不多没唱。真的呀？嗯。要不咱俩走吧，人家。对，上来了多丢人呢！好几十年不唱了，就跟俩外行是一样的、啊。对对，差不多。啊，但是弦儿都来了，钱我都花了，也不可能再退咱们了啊。那个要把他人撵走，把弦儿留下。哎，对，还是你比我会过日子啊。那你唱几句？这样，我唱6句屠夫状元里的一首一段一小段、啊。完了你呢、再给大家再唱几句，别的行。因为这个，我跟大伙儿说一声啊，我们这唱戏啊，这个分。关里和关外，没错，以山海关为界限，关里关外。我是典型的，就是关里的唱法，他是关外。所以你听他那个音乐旋律啊，也很跳跃，很活跃，还有很多，比如说二人转的旋律，什么都有。他们唱的比较洋气一些，我唱的这就比较传统一些。这是我们俩不一样的啊，风格不一样。哎，您各位也都尝尝啊。那您先来吧。那我先来吧，好不好？我先来吧。你唱完，观众要是一翻脸，我好跑啊。你们好，跑。对对对，我好跑出去给你开门去啊！不是，先给我起个调，先给我起个调。唱什么调门啊？嗨 C 啊，行，可以。多嗨都给你给塞进去啊！多嗨都给你塞，行吗？我出哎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啊，好，再来。低不低啊？不低啊。不低，可以。不低啊，行。我出门3天又凉，有点低。我就有点低，哎，等会儿别拉，别拉了，你孩子，行了，低低点，这么给它长点，长点，长点，长点啊！因为这个好长吗？好长，好长，好长，没问题啊。嗯。我出门3天又凉爽，哎，挣3副猪大肠啊！头顶下水心肝肺哟，连脑袋操两的筐哎，虽然劳累我心欢畅啊，杀猪的赛过状元了。哎呦，跟刚才不一个调是吧？哎呦，我没想到，真是，啊，都高了，高了，高了，玩我，没，这个，真是那句老话说的对哈，这个驮老婆高升，真是，这跟驮老婆有什么关系啊？就真行，我没想到，我前些日子我们录那个《欢乐喜剧人》的时候，在后台我听他说啊，昨天哑，一直没好，又拍戏干嘛的，调门不够，挺难受的。就是您喝出去了，哥啊，来喝出去了，我也别太高，我就喝点吧啊，我来来来，咱们我唱一个，唱一《流云达姆》，我也唱什么就6句8句就够啊，来。你说比古就比古啊，有句古人说端详，昔日有过笑。山前活埋了娘，
我后来一定做皇上，我若登基做了爹，高升吗你就是啊正宫娘娘。兄弟你真行，你这嗓门啊，这家伙打人叫驴了都。哎，你看我这是啊，特别亮。我俩是一个叫驴，一个驮老婆啊。咱俩搭着一块上庙会上唱去吧，准挣钱啊。得嘞得嘞，谢谢谢谢。谢谢谢谢谢谢。您辛苦了，您辛苦了。谢谢你们。他们都走了，行，别客气了啊。来，找机会咱们来出全的好不好？行，可以啊。小月，哎，会了吗？我学他干什么？我来啊？不是你不让我上来，不让你不学评剧吗？我不学。你不学让我上来干啥呀？哎，他就是玩你。嗯，没事。哎哎呀，我怎么样？仗着腿短踢着不疼，踢那么高踢我腿肚子上。